你想哭可以哭。玉轩从来不会哭。侯玉轩，把高跟鞋脱掉了，还有你那个阳伞。没关系，玉轩慢慢走。冯玉轩，你跟你老公怎么了？他是不是动手打你？你想哭可以哭。玉轩从来不会哭。在我面前你不用逞强。我没有逞强啊。玉轩从小泪腺有问题，哭不出来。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第三人称称呼你自己呀？那你干嘛那么多问题啊？我只是关心你。玉轩不需要。好，算嘉玲鸡婆，嘉玲多管闲事，嘉玲会闭上嘴追的。你卖闹啊！你要摸去30万出门？当然的啊，这内底还有29.6千多呢，我要把它全部花完。同意加一。洪玉轩，我们是要去走森林步道，你给我穿得像南丁格尔，你还给我穿高跟鞋。所以呢？你等下脚抽筋我不管。高跟鞋就是洪玉轩，洪玉轩就是高跟鞋。洪玉轩，洪玉轩，把高跟鞋脱掉了，还有你那个阳伞。没关系，玉轩慢慢走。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第三人称称呼自己？你有毛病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干嘛一直发脾气啊？你干嘛啦？你还给我！海边就是要晒太阳。这谁规定的？你太过分了！你还给我！你不要闹了！把那个洪轩，你有时候真的欠揍。你不要难过。你干嘛？你老几？因为你老几？怎么样？至少我有人要。Hey girls, nice fight. Welcome, woman. 你阳公英语。我不能，我偷偷在上课啊。哇哦。